很荣幸今天能够带领诗班，这是意料之外的事情。但是我很感恩，因为我们只练了2次，但事实上只有半次。因为第一次练的时候，现场的氛围跟家里的氛围完全不一样，所以就是感谢主的带领，我们今天都预备好了，我们一起来敬拜，谢谢。你真伟大，感谢主的同在。主啊，我神，我每逢举目观看，你手所造一切奇妙大功，看见星宿，又听到隆隆雷声，你的大能遍满了宇宙中。我灵歌唱赞美救主我神，你真伟大，何等伟大！我灵歌唱赞美救主我神，你真伟大，何等伟大！主，你真伟大！感谢主的爱，感谢主的同在，感谢众弟兄姐妹的爱与我们同在。感谢主。当我想到神经元才他儿子将是生命，我几乎不领会。主在世家，甘愿背我的重担，流血舍身，为要赦免我罪。我灵歌唱赞美救主我神，你真伟大，何等伟大！我灵歌唱赞美救主我神，你真伟大，何等伟大！颂赞、荣耀、智慧、感谢、尊贵、权柄、大力都归于我们的神，直到永永远远。阿们。当主再来，欢呼声响着天空，何等喜乐！主接我回天家，我要跪下，同工弟兄在敬奉，并要颂扬神啊，你真伟大！我灵歌唱赞美救主我神，你真伟大，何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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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伟大！你真伟大！Amen. Amen.
Amen。今天是复活节，感谢主的复活。神子爱子，他名叫耶稣，他爱世人，一生信真，有生命。是我罪的赦，但那公分却能证明救主活着，何等甘甜！靠耶稣基督，他带给我满足喜乐，更觉安慰，乃是我确信，我能面对未来坎坷，因主活着，因他活着，我能面对明天，因他活着，不再惧怕。我深知道，他掌管明天，生命充满了希望，只因他活着。是主，你是又真又活的神。主啊，你从十字架上复活了。主啊，今天就是你的日子，你跟我们一起同喜乐。主啊，我们知道你一直在我们当中，我们感谢赞美你，感谢赞美你。有一天会度生命河，人生苦难一一攻克，借主耶稣战胜了死亡，我将看到他荣耀光，见他活着，因他活着，我能面对明天，因他活着，不再惧怕。我深知道，他掌管明天，生命充满了希望，只因他活着，生命充满了希望，只因他活着。Amen, amen.